先来继续来看这个南投县义乡东部温泉周边的连外道路发生着严重的土石流，县府甲中央相关的单位拢来会勘。立委游和是讲，未来会分3阶段解决着土石流的灾害。 立委游和召开中央跨部门来会勘，邀请到各部门、县府相关的局处甲县义乡公所，共同来讨论东部水崩山的防灾问题。大家确定所需的宽值了后，就来讨论相关的分工。目前最急迫的就是我们对外交通部分，希望中央能够想办法来解决。立委游和表示，未来会分组短期请国军来造桥，中期来拼沙土，长期来整治崩落地，这3个阶段来推动工作，希望会当解决水崩山 造成的各种灾害，不管是县府以及说中央能够协助公所加速来做一个抢通的部分。近期内会尽快召开一个会议，然后把一个治理界点呢，大家都把它前者把它厘清。那会照这个计划呢，大家来分工合作。所有在收工定案甲提报经费，就要伫8月21正前完成，时间有较赶。立委希望大家当为着地方的乡亲来打拼一个，大家共心，甲这件重要的防灾工作做好。 你好，我是宋彦明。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紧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